今天10月14号啊进行公车联检，这个要特别感谢我们日语企业的所有的我们交通部的轨道局、台铁局等等，包括到昨天晚上都还在后面进行所谓的辛苦的工作，那所以还有今天的公车联检。那我们高雄铁路地下化，它也我们也是代表它创造的机会。因为高雄地下化之后，它不但营造一个所谓的高雄第三条主题路，同时它对于往台南的交通的重建运输，它也进行相关的优化，包括有七个工程站，还有我们高雄凤山，总共是10个车站。那这些车站将来对我们的红线、橘线还有轻轨互相接驳。所以未来我们可以大幅的提升我们高雄的公共运输的竞争力，那我们使用绿色的交通工具，同时也减少我们对于汽车依赖，这个对未来的高雄的交通会有非常正面的影响。那我们高雄的地下化之后，事实上未来的就是我们创造未来整个铁道当代整个未来的都市更新环境再造的机会。我们我们的铁路地下化，所有包括左营到凤山15.34公里，我们都可以发现，单独熬下前面，我们可以发现先城旧城，这是它两年一个绿色蓝带把它连接。我们可以发现，我们高雄的绿色蓝带两侧，它没有隔阂，同时在进行相关的都市更新或者再造活化，包括我们有16个我们的地底的边桥、地下道，这里是地下道边桥1.5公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算一算，总共16个这些地底的交叉道，就是16公里，两侧店家、住家，还有连线15.37公里的这个铁路廊带，这个将来都是高雄未来发展的最好机会。这个里面也有两个传统商圈，包括我们东商圈、长宁、三凤庄街，包括我们连锦美术馆、跟科工馆。所以这一条铁路开发之后，未来大有创造很多机会。我们将来公民和军购的，其实我跟妈妈市长，你们用这12年，我们的铁路地下化是95年。开始启动，那时候我来印象中，我知道市场的徐师麦前委员那时候在你市场的时候，他做好了准备，把这个计划送到中央国际，我才开始启动的，所以在今天的完工。那我们这个整个铁路地下化，我们未来，我们当然也希望就是按照现在所有的交通人机优化到方向这种整合，我们来推动。那我们方市长在这12年来，事实上他一直在投资高雄、创造高雄、跨国民购的安平公高台版的，就是我们的高铁公车。97年，就是我们的捷运红线、橘线班车。98年，2009年，世界运会，我们那一波的政府的重要交通建设。带动了高雄所谓的整个环境，包括交通整个都市改造的宁静回应，那时候才有现在的观光产业发展。跨国民购刚到当前，每国际观光客来高雄每年70万人，到106年是225万人，三倍有余。我们的国旅，我们增加了将近500万人。现在是1900万，所以呢，高雄，你刚说我环境的再造，整个交通建设日趋完整的时候，我们未来可以期待，那观众参加也越来越多，因为说我们观众参加都要靠交通的方便性来达成。那我们再来2009世界公园之
内啊，我们的一些啊，自制的东西，裁剪上面的一些花莲啊，我们的花妈市场，它都当到处都有，所以高雄才有今天的城市价值，还有今天整个城市的啊整体的这个生命力。花莲花妈的高雄，光总十八公顷。我唔无方便的啦，中间十三公顷，迄是会当卖的土地，但是我们的花妈市场，不单呢，留下来让我们的市民，让个人子子孙孙来去享用十三公顷的细范围，那这样是引进开源的机会大呢，哦，七八百亿，这个就是城市价值啊，所以大家一直在坚信我们现在整体的规划方向。我们的高雄现在自己的竞争力正在往上提升，我相信高雄在不久的未来，它一定是一个兼顾生态、生产繁荣，还有生活优质的一个三生有幸的城市。再次感谢我们各位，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部长。